从前有一个小男孩叫彼得，他是个善良而聪明的孩子。彼得住在一个小村庄，这个村庄被一座美丽的森林所包围。每天，彼得都会来到森林里探险，与大自然的美丽互动。有一天，彼得在森林里发现了一只受伤的小鸟，小鸟的翅膀受伤了，无法飞翔。彼得心生怜悯，他小心地将小鸟抱在手心里，轻轻地为它包扎伤口。他决定带着小鸟回家照顾它，直到它康复为止。彼得将小鸟放在一个舒适的笼子里，每天都给它喂食、换水，并陪伴着它说话。小鸟感受到了彼得的关爱，渐渐地与彼得建立了深厚的友谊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小鸟的伤口渐渐愈合，它的飞翔能力也渐渐恢复了。彼得看住小鸟快乐地在笼子里跳跃，心里感到非常开心。但是他也知道小鸟是属于自由的天空，笼子只是一个暂时的家。一个晴朗的日子，彼得打开了笼子的门，对小鸟说道：小鸟，你已经康复了，现在你可以回到天空中自由飞翔了。我会想念你，但我知道这是对你最好的选择。小鸟在彼得的肩膀上停了一会儿，然后展翅高飞。彼得看住小鸟在天空中自由翱翔的身影，深深地感受到了满足和快乐。他明白，爱是无私的，真正爱一个人或一只动物，就是希望他们能够找到属于自己的幸福。多年后，彼得长大了，成为了一位知名的生态学家。他经常走遍世界各地，保护动植物的生态环境。在他的努力下，森林变得更加美丽，动物们的家园得到了保护。每当彼得在森林中工作时，他总能感受到小鸟的存在，仿佛他一直在他身边守护住他，这让他感到无比的安慰和幸福。故事的结尾，彼得回到家中，坐在窗前，静静地凝望着夜空中的星星。他心中默默祈愿，希望每个人都能学会爱护大自然，与动物们和平共处。彼得相信，只要每个人都用心去关爱这个世界，这个世界将会变得更加美好，而他也将永远保留着与小鸟一起度过的温馨回忆。故事完结，彼得感到身心舒畅，躺在床上，慢慢进入了美好的梦乡。希望这个故事能带给你一个温暖而感人的夜晚，祝你有个美好的睡眠，晚安。